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莫。原本还享受着春天舒适气候的日子，最近开始一下子大太阳，一下子倾盆大雨，或者大雨连续下好几天，再送你一个高温天气。看样子真的要准备进入烦恼多多的季节了。简单的说，雨是一种自然降水现象，在大气层中的水蒸气凝结成小水滴，再由大量的小水滴形成了云。当云中含有的小水滴不断凝结变大，或者云和云之间互相碰撞，而使云中水滴相互结合，那么水滴的质量就会变大，大到上升气流无法将其托住时，水滴就会下落到地表，便形成了雨。台湾多雨，一年之中以五月、六月的梅雨季，以及七月到九月的台风季降雨最多，尤其是中部和南部，这两个时期的降雨是全年最主要的降雨来源。依气流上升方式区分，可以分为四种类型：潮湿空气受地形抬升影响的降雨，例如北部在冬天受到东北季风影响而多雨，像是竹风南雨、新竹的风和宜兰的雨，还有基隆有渔港雨都之称，或者南部在夏天受到西南季风影响降雨，以上都是地形雨。热对流雨是指夏季高温蒸发强烈，大气对流旺盛而产生的降雨，在气象学上叫做雷阵雨，俗称西北雨。而台风雨是指发生在夏天和秋天因台风来袭而产生的降雨。封面雨又叫春夏气旋雨，俗称梅雨，通常雨区大，时间长。雨水的主要成分是水，还有少量的二氧化硫和二氧化氮，以及空气中各式各样的杂质和浮尘。如果是雷雨，闪电会造成雨水中含有少量的臭氧分子。雨水酸碱值通常范围在 5.0 到 6.0 之间，为弱酸性。这是因为大气中存在的氧气和氮气和水蒸气中的二氧化硫氮氧化物产生反应而导致。通常在下过雨以后去观察植物，会觉得它们看起来特别有精神、有活力，甚至还长大了不少，和我们平时使用自来水浇灌后的样貌确实不太一样。在一场大雨过后，原本土壤的板结层会因为雨水的冲击和水分渗透而产生松动，使土壤透气。雨水在通过大气层一直到掉落地面的过程是一段很长的距离，在途中雨水会吸收充足的氧气，为植物的根部带来新鲜的氧气，有利于根部的呼吸作用，促进植物产生新一轮的成长。经过长时间的水分蒸发，土壤里累积的盐分会越来越多，对于植物的生长会逐渐产生抑制作用。而雨水是淡水，通常不含盐分，经过大雨的冲刷渗透，可以帮助去除土壤中的盐分，进而促进植物生长。打雷的时候，闪电能将空气中植物无法直接吸收的氮气转变成可以被植物吸收的含氮化合物。下雨时，这些物质会随着雨水降落，对植物来说是很棒的天然氮肥。植物的根和叶子能同时吸收这些养分，所以植物经过雨水沐浴之后，生长会更加旺盛。土壤的水分影响养分的溶解，经由流动、扩散或根的截取，而为植物所吸收利用。
在土壤干旱时少了水分的帮助，所有的养分移动受限，特别是磷和钾。微生物活性低，土壤有机质矿化比较慢，消化作用也不强，氮元素的供应会因此受限。降雨可以帮助土壤有机质矿化，增加氮的供应。通常在下雨的时候，我们能感受到气温稍降的凉意，对植物来说也是同样的。下雨可以让土壤的温度下降，为空气带来一定的湿度，环境舒适度的提升，有力增加植物的活性，刺激植物生长。雨水会溶解空气中的二氧化碳，并含有少量的氮硫化合物，所以雨水的 pH 值是偏弱酸性，这对喜酸性的植物非常有利，尤其是热带植物。土壤的养分与水分含量密不可分，雨水过多会使土壤养分淋洗流失，另外也会让土壤有机质强烈矿化，大量释放氮元素，植物无法在短时间内全部有效吸收，造成氮肥挥散浪费。当土壤因为降雨过多无法顺利排除而进水时，氧气供应不足，植物的根系活性会降低，影响钾元素吸收率。若进水时间过长，会造成根系的损伤。雨水充足时，植物对氮吸收以及利用特别快，因此常常会显现出新生枝叶繁茂的现象，这时候可能会导致钙的缺乏，以及钾元素的潜在性缺乏，或微量要素铁的缺乏。因此若雨水充沛，氮元素肥料用量要适度控制，或提高钙肥的用量。花芽或果实等新生部位发育时，若遭遇过多雨水，容易导致氮吸收过多，再加上阴雨天日照时数变短，光合作用减少，新生枝叶过度发展甚至徒长，与花朵果实竞争养分，而导致提早落花落果或果实品质不佳的现象。在这个生产阶段的植物可以提高钾和磷元素的摄取做调整，以平衡氮的吸收。一般在雨后，尤其是雨后放晴，户外盆栽容易因为高湿高温的环境而罹患病害，因为大气环境中充斥着病菌孢子，在雨后有了充足的水分，潮湿又温暖的环境，让病菌孢子生长发育繁衍，容易导致植物遭受病害侵袭。尤其是多肉植物，容易因为盆土高湿闷热不透气，导致真菌繁衍而感染黑腐病。另外还要小心，不要让大量的水分停留在肉质茎部或肉质叶片表面，可能会让细菌繁殖入侵植物。水珠则可能会成为凸透镜，将阳光集中于叶面而灼伤叶片。多肉植物放置于户外养护，能提供充分的光照，但同时也要尽量避免长时间淋雨。没想到植物竟然会害怕雨水。其实我在爬文整理资料阅读相关研究报道时也吓了一跳，以下就截取一部分文章内容分享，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到影片资讯栏点击相关文章连结，阅读更丰富的内容。在我们的刻板印象里，所有的植物都需要水分，总觉得植物是喜水的，应该会欢欣鼓舞地迎接雨水的到来。然而在2019年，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新研究发现，或许事实并非如此。当雨水降落到叶片上，植物的反应几乎可以说是一种恐慌。相关研究教授解释，这个想法在人类听起来很奇怪，但实际上来说，下雨确实是疾病在植物间传播的主要原因。
当雨滴落在叶子上，微小水滴向四面八方飞散，每一个水滴中可能都带有细菌、病毒或真菌孢子。光是单个水滴便可以将这些携带物散布到周遭十公尺以内的植物。研究团队发现，水滴降落在植物上会触发复杂的化学讯号，展开一系列防御反应。而植物为什么会有如此灵敏的神经系统和复杂的反应行为？科学家解释，关键是一种名叫茉莉酮酸的化学物质。当受到外界刺激时，植物会产生一种激素，这种激素把植物体内的亚麻酸转化为茉莉酮酸，类似动物体内的前列腺素，具有止痛和平息情绪的功效。茉莉酮酸还可以让植物间互相联络。相关研究教授解释，与动物不同，在危险发生时，植物无法只是转头就走，它们得要仰赖复杂的讯号系统来保护自己。如果邻居也启动了防御机制，传播疾病的可能性降低，发布警告给附近的同伴也就符合植物本身的最大利益。还有更多科学研究发现，植物其实有感觉，有喜怒哀乐，还有记忆。经过多次实验，甚至发现植物的记忆力大约能保留13天。在阅读了相关研究后，我猜我平时偷偷跟肉肉们聊天时的精神喊话，说不定他们真的能感受到。其实会兴起了解雨水的念头，是因为在三月中旬以后开始一直连续降雨，然后原本好好的肉肉们突然就警报响起，开始有状况发生。生石花是这一波降雨最大受灾户，我是第一次养生石花，在去年夏天尾声一口气买了32颗，从修根入盆到顺利浮盆，一直到今年春天三月份，除了其中一株红大内被鸟咬坏掉之外，可以说是零损伤。因为贪心，想要在度夏以前让它们多喝雨水，长胖一点，当作度夏的本钱，结果就喝多出事了。以自己的案例当作错误示范，有养生石花的朋友，在他们蜕皮期间一定要遮雨控水，才比较安全哦。首先是丽红玉，它是头号伤兵，其实到三月初都还好好的，蜕皮也算顺利，后来雨水喝到饱，三月中旬开始出问题，到了三月底直接化水烂掉，伤亡一颗。再来是这一盆有一点悲惨，有两颗富贵玉和两颗黄日轮，这两个品种号称最适合新手，拥有不管怎么摧残蹂躏都很耐操的强健体质，却都被我养挂了。我有特别研究了一下，同样是淋雨，为什么这一盆这么惨？后来有发现，我选择的盆器有四个角角，在盆子内部空间会刚好有四个凹洞，而排水孔的位置比凹洞高，遇到长期降雨会导致水分填积在盆土里排不掉，盆土长期闷湿不透气，后来就全军覆没了，伤亡四颗。再来，同样是生石花，这一盆有三个品种，分别是冰城、粉红豹还有红窗玉。看看三月份记录的照片，它们都还粉粉嫩嫩，健康可爱。从三月中旬以后到四月份，开始淋雨过量，影响了它们的蜕皮过程。其中一颗冰城老叶直接化水烂掉，而不是慢慢代谢吸收。病菌当然也不会放过新生宝宝，也开始化水生病，一并被病菌打包带走了，再增加伤亡一颗。还好其他同居的伙伴们到目前为止都平安无事。
再来是紫地玉，记得三月中旬我还开心地 po 了它的生长记录短影片，还在得意我把号称最难照顾的紫地玉养到要蜕皮了。为了度夏，在4月21还有帮它拍照记录，然后就收回室内窗边照顾，不再让它们淋雨和曝晒。没想到还是收得太晚，它可能在楼顶露阳时就已经淋雨染菌，就这样回不去了。伤亡案例再加一。接着出现伤亡的是宽叶弹簧草，没想到一向好照顾的乖宝宝也会出问题。它在开花期间一直淋雨，等到花谢我就选在晴天把花剑剪除，后来隔没两天它的叶片就全部瘫软下来。我把盆土拨开，发现它的球体有一点像弹珠，晶晶亮亮的，我猜应该是染菌化水了，就先把它和其他弹簧草隔离，然后等盆土放干一点再来脱盆检查。有剪伤口的花剑位置还保持正常颜色和质地，所以并不是花剑感染的，根系也没有烂掉。再看看它烂掉的叶片和果冻化的球体，病菌应该就是从这两个部位入侵的，也有可能是球体水分过多直接崩开化水然后就挂掉了。接下来的有一点丢脸，才在4月20上传影片跟大家分享法师小小开箱，很喜欢的九尾狐法师，因为我的贪心想说多喝一点雨水可以养多一点叶层，然后就出事了，担心其他法师也跟着出问题，就不敢再贪心，赶紧把它们收回室内避雨。可以看到九尾狐的茎秆因为长期淋雨已经裂开生病，而且伤口很大，一路往上，病菌已经影响到叶片和叶心，我猜这株应该是留不住了。再来看看另外一株，目前叶片也有脱落的迹象，茎部也有裂开的伤口，接下来就看看它自己能不能撑过去吧。最后一个伤亡名单是柏拉图，只能说冬云系的肉肉和我真心没缘分，之前在上盆的影片有登场分享过，那时我还说柏拉图虽然和乌木还有罗宾一样都是冬云系的肉肉，但据说度夏能力是还不错的，希望能借此增加一点信心，结果还是说了拜拜。脱盆查看问题应该不是出在根系，茎部也没有黑金染菌的迹象，可能就是雨水喝过头，喝到直接整颗化水了，连抢救的机会都没有。这下几乎100%认证我就是冬云系杀手。以上就是还没有开始度夏就开始收空盆的记录，都是集中在3月中旬到4月份连续降雨之后开始发生的，所以才会动念想要了解雨水，就整理了这份关于雨水的笔记。谚语说春雨贵如油，对农民来说，春雨的滋润就像是油一样的宝贵难得，所有的农作物都将因为雨水的到来一片生机盎然，但是水能载舟亦能覆舟，过犹不及都不是好事。了解雨水的成分，探究太阳、雨水和植物以及土壤之间的相互作用，能帮助我们学习更多照顾植物的基本概念。依照自己居住城市的气候形态，在可以喝雨水时放心的喝，该要避雨的时候也要依气温、品种、习性、年份采取不同的保护措施，配合四季变化，让肉肉们可以过得再舒适一些些。
那这一期影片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耐心观看，我们下次见，拜拜。